我苏雨桐承认违反校规，自愿退学。快看！老大，今天早上我还看到校董的车。你这是颠倒黑白，在这里真相我说了算。听说你还有个竹马，你也不希望他缺胳膊少腿吧？是我欺负苏雨桐，是我故意违反校规，我顾言自愿退学。愣着干嘛？赶紧关掉！顾言，给我站住！少在这猫哭耗子！哎，你跟我妈有仇啊？好巧，我也是。哎，去哪？杨总说了，不退学这事就没完。周明，你们在干嘛？少爷，滚！该走的人是你。要不是我，你也不会。既然都走到这一步了，就不要退缩。我奖学金为什么取消了？我知道你从小无依无靠，求学也挺艰难的。那你得罪谁不好，偏偏得罪校董啊？我可比你先来的。晦气！哎，老大，校董的电话。哎，苏同学，上次球场多亏你了，老大。哎，老大。哎，老大，电话。你这不能晚点来，晚点臭小子。上次说他归我了，你是哪个字听不懂？这里不是学校，你妈可罩不住你。要是害怕，回家吃奶去啊！妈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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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老大是为了不让他们继续欺负我才打赌的。哎，姑奶奶又打来了。哎，老大，下学期出国，雅思考试我都安排好了，你就还要控制我到什么时候？要不是为了你的完美人设，我爸就不会抑郁症了。把我也逼死才满意是吗？失去亲人的痛，没有人比我更清楚。但摆脱他的方法有很多，你却选了最笨的一种。该死，跑去哪了？明明来这边的。就死吧！老大，好像在那边。苏雨桐，做我女朋友。你就不能放过顾爷吗？